清理好了吗？大人放心，几处寺庙和关衙外的灾民都清理干净了。这2日，粥棚里的东西也都换好了，绝对让胡珠夫人一点都见不到。原本上书是为了求赈灾的粮食，没想到这越州的粮食没有到，胡珠夫人却先来了。她可是射杀老左蒲敦王的厉害角色，不好搪塞呀。嘿，大人啊，你我与都中这些人周旋多年，还不知道这点事儿？一介女流，哪有什么赈灾的本事呀？据说这位胡珠夫人出身流商方氏，是青海宫门下的学生，后来才进献给陛下。真来西平岗办事的人未必是他，只不过呢，他有这份功劳而已。就按先前说好的，好吃好喝的伺候着，好言好语的陪着，事后大笔珠宝华服奉送。他眼里看不见灾民，心里也不挂住此事。到时候等越州的粮食一到，咱们再恭恭敬敬的把他送回去就是了。但愿如此吧，百里先生。刘大人，胡珠夫人的车辇队伍已经快到了。臣恭迎胡珠夫人。多谢刘大人，多谢诸位大人，有劳了。这是臣应尽职责。夫人舟车劳顿，请先到城内的馆驿歇息，稍后臣为您接风洗尘。如今灾情期间，一切还是能免则免。大人不如直接与本宫说说线下各州府的情况。本宫还想去粮仓还有粥棚看一看，看能为百姓们做些什么。啊，胡珠夫人，这越州的粮食没到啊，想要灾情平息，恐怕不是一朝一夕之事。再者，夫人您长途跋涉而来，也需要稍作休整。也好。这位是？啊，草民是西平岗商会的会长百里元。姓百里，可是皖州南怀的百里？正是，夫人好见识呀。只是如今百里氏衰微，已许多年不曾有人提及这个了。方氏与百里氏是世家，本宫自然知晓。说起来，你我两辈祖上还有渊源呢。是，先祖确实与流商方氏有些联系啊，这也实是草民之幸。夫人，请。夫人，西平岗地处偏僻，没什么好酒好菜奉给夫人，还望夫人恕罪。这一杯，刘某敬夫人，祝夫人青春永驻。祝夫人青春永驻。刘大人过谦了。西平岗，物华天宝，人杰地灵。本宫一路走过来，看到湖光山色，美不胜收，倒是比都中还要强些呢。夫人，您过奖了。胡珠夫人身份高贵，待陛下出使西南探视灾情，西南官民受宠若惊，不敢怠慢。酒宴粗陋，只是想表达刘大人与西南百姓的一番心意，还望夫人不要嫌弃。各位的盛情，本宫心领了。眼下本宫确有一不情之请。夫人有什么事尽管吩咐，臣一定尽力。本宫听闻城里的歌舞戏极好，白日里无聊，本宫也不爱出去走动。若方便的话，可否将他们请到府里表演上几出，让本宫解闷？臣明日就去办。哎，来，我等
再敬胡珠夫人一杯，感谢夫人庇佑我西平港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臣先干为敬。这鲛珠啊，果然神效。再过几日啊，青海宫便可行走如常了。鲛珠只能去除已生成的毒血，无法除根。不过是区应付一些日子而已。青海宫，我自己的身体，我知道。奴婢参见青海宫。内官免礼。这是陛下让典膳局特意给您做的滋补膳食，青海宫要多用一些啊。那奴婢就给您放在这儿了。多谢内官。我昏睡多日，不知宫中什么情形。回青海宫的话，宫中一切如常，只是陛下不能经常来探望青海宫，以免泄露青海宫中毒的行迹，所以就让奴婢前来了。陛下，青海宫到了。陛下，朕不是要你好生休养吗？你怎么来了？谢陛下关心，臣已经好多了。气色是好多了，但还是不能随意走动，快回去歇着。陛下，纯容妃何时去了西平港？是谁这么闲告诉你这个？我昏迷的时候，你在我耳边说的。凡事只要牵扯到他，你倒是毫不放松。他走了很久了，你追不上，也叫不回来。为何让他去？方海市的为臣之意，真是深得你的真传。他言之凿凿，听闻朝中有要他去赈灾的呼声，他便势必要做个表率。朕看他对西南的情势确有把握，便准了他的请求。方海市不是笼中鸟，他只有展翅高飞，才能真正的快乐。陛下，臣请命去西平港，协助赈济灾情。建民，西平港什么情况，你我再清楚不过。我当然知道西平港现在是龙潭虎穴，但你现在的身体经不起舟车劳顿。朕为了找救你的法子，说是呕心沥血也不为过了。你担心方海市，你又将自己置于何处？你这样辜负朕，你又何忍？我知道你放心不下，可你能护得了他一时，能护得了他一世吗？朕的意思是说，朕瞧这方海市是个有主见、有法子的人，他定能独当一面。建明，有些事你也该放下了。纯容妃慢些。眼下情况如何？我们仔细探查过，西平港内确实聚集了大批民众，馆驿周围的民众也不像是普通的老百姓。可有的时候，地方官员隐瞒实情，报喜不报忧也是有的。我本想看看粮仓与各处粥棚的情况，看看这西平港到底有什么蹊跷。眼下，
他们是不会让我看到什么实情的。去将我的衣裳拿来。是。怎么样？我就说了吧，那胡珠夫人就是纸做的老虎。她一个深宫女眷，又出身门阀，刘大人还真以为她会在意那些衣衫褴褛的灾民？哼，怕是在她的眼里，你我也只是蝼蚁啊。胡珠夫人只想要看戏，连你让底下人改过的那些假卷宗都用不着，可以收起来了。那些粮仓和周棚，刘大人且把心放在肚子里，就按我们先前说的法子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纯容妃当真要去？别叫纯容妃了，就叫夫人吧。是。记住了，西平港大旱，百姓疾苦，所以我要为了百姓在屋中祈雨。一日不下雨，我就要在屋中继续祈祷，不会出去的。时不常让这身影在窗口晃一晃，拖住他们，能拖多久拖多久，拖到我回来为止。是，那我去举巡天之印。哎，不用了。你们好好守着吧，夫人。放心吧，你忘了我的出身了吗？我不会有事的。这刘昌平一直遮遮掩掩的，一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，我要去查清楚。夫人一定要多加小心呐。我走了。还有队啊，下一个，领完粥的赶紧走啊，别磨叽。走走走，先走，动作快点快点，别磨蹭，快！君爷，求求您再给一口吧。这几日周棚施的粥清亮的跟水一样，快点！再这样下去，快点！浑身虚浮，走不得路了。少废话！这几日让你们喝米粥，有的喝就不错了，你还想吃饱啊？我跟你们说啊，上头有令，不许你们在城里聚集，再不散开，嘿嘿，粥是没有，鞭子倒是有一大顿。赶紧走！大人，大人，我们不喝这米粥也行。就前些日子富康还有那马嚼料，只要能填肚子也行。滚！少废话！滚蛋！滚！都散了啊！果子儿，果子儿，你这整日把这些人赶来赶去的，我看你不像个队长，倒活像个猪官。要真是肥猪的话就好喽，今儿就能吃顿好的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已经好几个月没尝过肉味儿，吃杂子汤吃的我这嘴里整日发苦。哎呦！再是荒年，西平港的守军也自有军饷，不吃地方上的粮，不至于短缺至此。怎么听他们话里话外的意思，竟有人连守军的口粮也敢克口？赶紧起来！走了，起来！起来！起来！走！走！走！不要赶我们出城！城里还有个主仆，出去就真没活路了。也怪你们倒霉啊！大人，突然来了一位胡主府，时间好啊！你们要真成了饿死鬼，冤有头债有主，可千万别来找我，都去找他啊！走走走走走！姑娘，咱们这是去哪儿啊？先去前面的山坳里待几日，等胡珠夫人走了，咱们再设法回城。哦，我看这情况，多半是回不去了。这前面山坳里住几日，要实在回不去西平港，咱们也得跟附近那些人一样，去越州。你怎么整日净讲这些丧气话？真跟他们一样去逃荒了，还能有活路吗？哎，又不是我赶你出来的，你冲我撒什么气啊？小鱼，少说两句吧。阿花和他弟弟走散，这一出了城，日后还不知道有没有再见面的机会。
阿花从林子里找的，填填肚子。我不饿，不吃了。别客气，给你就拿着吧。你这会儿不饿，明日也饿了，到时候还不知道能吃啥。这越州封禅，我看大家都逃走了，咱们为什么不逃啊？你也是周边府县的人吧？嗯。西平港大旱已久，粮食欠收，这周边早就没什么可吃的了，都想往越州去。可就凭一双脚，又有几个能走到越州？大多数都死在半路了。可是，这留在西平港又有什么出路啊？原来是有的，城里东西2个市场都设了粥棚，早晚施粥。虽然煮的不过是一些富糠燕麦一类的马嚼料，但勉强能活人。给人吃马嚼料？咱们这些平头百姓不吃马嚼料，难道想吃白米不成？可是，这西平港的粮仓里面放的不是白米吗？粮仓里那些白花花的大米，早在几个月前还算太平的时候，就被刘长平带着底下的那些人偷出来卖给有船队的豪绅了。粮仓里早就只剩成堆的马嚼料了。是啊，我听说这几日连守军都吃不上白米了。可他这么做，那可是诛九族的大罪啊！所以啊，我们这不是被赶出来了？都说胡珠夫人是龙尾神的使者，可是她没带来粮食，反而带来了更坏的事。刘长平和商会的那些人没哄他们卖白米换马嚼料的事情露馅儿，把所剩不多的大米搬出来布置了几个粮仓，又把粥棚里的杂碎汤换成了米汤。可是城里养不住那么多人啊，又要担心胡珠夫人看出问题，就把我们一批一批的往城外轰赶了。刘大人，玉姑，本官来给夫人请安。有劳刘大人了。胡珠夫人说，西平港久旱，官员皆苦，她要在房中为西平港祝祷祈雨，就不见客了。啊，夫人想看戏，我已经把戏班子找好了，不如给夫人送来，让夫人在这儿看上几出。有劳刘大人，不过祝祷之事最需要专注静心。夫人说她已经发愿，在结束之前不会离开房间。歌舞戏之事没有什么要紧，以后再看也不迟。那晚些，我叫人送些素菜过来。夫人来到西平港闭门不出，下官招待不周，心中始终难安。刘大人，玉姑已经说了，祝祷不可分心，你却在此不停叙说，着实恼人。你的一片心意我是知道的，晚几日再领受，应该也不迟。是，夫人有什么事尽管吩咐，下官竭力去办。多谢大人。下官告辞。大人，这胡珠夫人还真是能装神弄鬼，我看她根本无心赈灾，又怕陛下怪罪，才弄出这样的名堂。若是这样，反倒安心。大人觉得有什么不妥？你听他今日的声音，可与此前有所不同啊？有些像，但似乎又不太一样。大人，难道屋子里的是假的？真的早已离开馆驿，去探查城中的虚实了？派人夜探馆驿，查明真假。是。
人走了。夫人，已无动静。岳州那边的消息有了吗？哦。岳州运粮的船还没出发。还未出发？可是我们离宫时，陛下说岳州赈灾的粮食已经准备妥当了呀。商会说海上风浪大，不适合行船。可眼下根本就不是风浪大的季节，他们就是想故意拖延。夫人，这如何是好？不如向陛下求助吧。来不及了，你去拿笔来，我给岳州那边写信。你看清楚了，房间里确实是胡珠夫人。是，看清楚了。下去吧。是。刘大人，夫人不出门倒是好事，只不过这赈灾的粮迟迟不到，她待得久了，我们的那点白米怕是会撑不住。百里先生，你认为该如何做？他既然说自己要为西平港祈雨，那我们不如就将计就计。夫人，这消息传出去，运粮的海船就会出发吗？要等。等什么？等雨。陛下，请准臣前往西平港协助赈灾。才刚好一些，你又要折腾。臣刚得知，西平港的赈灾粮迟迟未到，照此行事，无粮必乱。若暴乱起，还是纯容妃肯定不会镇压灾民，但有心之人可能会利用暴乱威胁她的性命。请陛下准臣立刻出发西平港。这次朕给方海市带足了人手，更何况他思维敏捷又懂得变通，对西南的状况比你我想象的更是了解。朕相信他，不管发生任何事情，他都会有对策。你若还是担心，朕便再加派得力人手去他身边。但你必须留在都中，给朕好好养伤。这也许是生死危机，他的事，臣不想假手于他人。西南路遥，路途难行，你去了又能如何？朕知你担心方海市，可眼下更令人担心的是你的身子。臣知道陛下关心臣，但臣时日无多。如果没有办法看到他平安归来，即便是死，臣也无法安心。给朕起来！你这个倔骨头！朕知道，这是在跟你说什么都无法改变你的心意。多少军国大事，你都能不动声色，偏偏摊上他的事情，你就……行了，你去吧。朕已令人寻找更多鲛珠，现有的鲛珠已命御医磨成粉末。离开之前记得把它带上。臣遵旨。下面，你给我记住，朕放你走了，你可得平平安安的回来。公爷，秦海公，去岳州的人都点派好了吗？已经准备好了。催粮之事也要同步进行，跟随我的人手可备好。都已经备齐了。传令下去，避人耳目，各自出发。我走了之后，宫里面也要加强轮值，多安排人手，不可缺岗。入夜之后，宫里的宫门不可再开，你盯紧一点，不可有任何的差错。是，公爷。
青海公，这是路上所用药物，下官已全部制成了丸药。还有，这是剩余的胶珠粉，就只剩这么多了。你一定要按时按量的服用，早日返程，若不然……多谢，我会留心。青海公，早去早回啊！什么？方建明出城了？确实，方建明无疑。看去的方向，应该是西平港。哼，他倒是聪明，看破了我的局。可惜啊，西南太远，想救方海市来不及了。多给点儿，谢谢。这米实在是太少了，别说吃饱了，就连垫垫肚子它也不够啊。有的吃就吃吧。我跟你说，那胡珠夫人虽然来了，但越州的米是一粒都没到。这粮食再不省着点吃，后面可就撑不下去了。快走走走走走！哎，走吧。这是什么呀？一粒米都没有，和清水一样，这么喝下去就饿死了。是啊，日日吃不饱。这胡珠夫人不就是来赈灾的吗？怎么会没有米呢？对呀，她来了，情况反而更糟了。这算怎么回事嘛？这是也没见她来粥棚查看情况，她来做什么呀？吵吵什么？吵吵什么？胡珠夫人哪有时间管你们死活？每日忙着祈雨呢。祈雨？祈雨？这也没见着下雨啊。什么胡珠夫人幼年逢仙，都是假的。说不定就是因为她火成玉仙。用不了2日，胡珠夫人在这西平港就待不下去了。但愿如此吧。玉姑，这灾民很久没有吃到粮食了，所以才把这邪火发到胡珠夫人身上。现在这街口的灾民，我们还能略挡一二，可是人越来越多的话，恐怕会对夫人不利。不如这样，让夫人暂时离开西平港，等粮食一到再回来也不迟。刘大人，夫人正在诵经，是不可移步的。这灾民狂暴难以控制，要是有个万一，臣怎么向陛下交代呀？是啊，玉姑，可不能拿命开玩笑。夫人已经发愿了，西平港不下雨，她是不会走的。西平港都几个月没下雨了，就算胡珠夫人见过龙尾神，也不一定能够祈雨成功啊。还是，这真灵啊！这可算下雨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！诸位免礼，实在对不住，一来就把自己关在房里。这雨来的可算及时啊！谢胡珠夫人护佑西平港。刘大人，西平港的粮食还剩多少？最多10日左右。既然如此，明日开始便将粥熬稠了，用来赈济灾民吧。若是这样，顶多7、8日，越州的粮食还没有到。越州运送粮食的船已经出发了，3日之内便会到达西平港。诸位放心，若有任何问题，本宫一并担着。是。既然祈雨顺利，
明日本宫就可以到处看看。没有问题。胡主夫人明日想去哪里，我等都会陪同。那明日便有劳诸位了。刘大人，既然粮食足够，赶出城的那些灾民也都放进来吧。臣这就叫人去办。哎呀，这胡珠夫人啊，可真吓人了。是啊，能呼风唤雨，而且明明关在屋里，还知道外面灾民的情况。是啊，如此看来，他真的是见到过龙尾神，有些神通啊。是呀，这不能得罪他，吓人啊！是，真吓人啊！德大人，看来咱们今夜要做些准备了。公爷，派出侦查的前锋可有带来具体的消息？在这儿。越州的运粮船出发了吗？是，今早有大征军突然登上海船，说奉胡珠夫人之令押送赈灾粮。我们的人尚未赶到，运粮船已经出发了。西平港情况如何？西平港昨日突下暴雨，灾民都说是胡珠夫人给予的功劳，暂时不会发生暴乱。好，立刻赶去西平港。是。海船今晨已经出发了。你一直这么看着我，可是有事要问我？啊，是。奴婢想了一整夜，怎么也想不明白这几日的事，想向您请教。但问无妨。夫人会秘术，能降雨？当然不会。那为何您说下雨就真的下雨了？你可曾注意到，咱们第一日来这里的时候，院子里开了一种红色的花。这种花在当地肯定不多见，但是在我家乡却时常见到。这花叫风雨花，对水汽十分的敏感。若这花突然绽放，开得格外艳丽，就说明7日之内必定会降雨。我来的第1日便看到这花开得十分艳丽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可为何下了雨，越州商会就会放运粮的海船出海呢？南方形势复杂，但大多数人都是供奉龙尾神的。我因为幼时接触过龙尾神，而被陛下封为胡珠夫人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。但是那些官商未必真的信我，所以若是降雨成功，他们便会升起敬畏之心。只要给的压力足够大，他们便会听命行事。足够的压力，就是陛下的大征军。陛下，臣还有一不情之请，臣想在祭风馆拨一些人手，还要调一些大征军秘密随行，兵分2路前往越州还有西平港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准。这2路大征军到达了当地以后，都潜伏暗处，听我命令。我给越州发出的命令便是：一旦西平港有降雨的消息，他们便控制运粮出海的船只。您这是戳中了人心。如果对方并不信奉龙尾神，又是硬骨头，岂不是有风险？那便以巡天之印杀抗命之人，以儆效尤。
原来您早就把巡天之印给了在越州的大征军手里。好在兵不血刃，船已经在路上了。夫人心思缜密，智谋过人，若非女子，实该出将入相。南方的势力本就盘根错节，一时半会儿我也摸不清楚。不说这些了，准备出发吧。在赈灾粮到达之前，要将西平港的蛀虫们好好清一清了。依照现在的情况来看，足够撑到越州的运粮船到达之日，让灾民们都吃到白米，还多亏了刘大人与百里先生。臣民不敢居功。来人，考虑到西平港支调不便，临行前，我特向陛下请命，除了在季风馆调人以外，陛下还派了一队大征的军队跟着我。今晨，这队大征军去了军营。军粮以次充好，撕开粮仓，买卖存粮，这桩桩件件，足够刘大人与百里先生及其他涉事官员掉100回脑袋了。若不是你们罔顾民生，西平港何以落入今日境地？臣无话可说。那你呢，百里先生？你可是皖州南怀百里氏的后裔，坐拥半个西南的豪商啊！夫人果然是聪慧过人，胆识过人，谋断过人。我百里园亦没什么可分辨的。那好，将他们拉下去，就地枭首。慢着，此事皆出自我一个人主意，枭首也好，凌迟也罢，与刘大人无关。刘昌平可是这西平港的刺史，犯下如此滔天大罪，你竟说与他无关？夫人可知道1斤白米可以换多少马嚼料？10斤，在我的手里可以设法换到14斤。西南大旱的消息，数月前我们已向朝廷报奏，可报信的折子却总也递不到陛下的案头。等越州的拨粮，却迟迟等不来。海上季季都刮着大风啊！贩卖茶叶丝绸去汉州的船日日走的，运粮食来西平港的船却日日走不得。刘大人无奈，只能开仓卖粮自救。这几个月来，我们几乎卖光了西平港所有的白米，再用金子全部换回来马嚼料。正因为如此，所有人才能勉强报复到今日。这是大罪。从夫人您进西平港的第1日，我就料想到会有今日。如果不是为了在您面前粉饰太平、驱赶灾民，刘大人从头到脚都可以称得上是个好官。您看看刘大人的脸色，他自年初以来殚精竭虑，但整日里能入口的也只有这些马嚼料。臣有罪。
夫人，既代天巡狩，朝廷的法度不能乱。夫人，刘大人这样的官，夫人当真要杀吗？不必再说了，有罪就是有罪。别说这刘大人，夫人，刘大人是这是非对错，本宫不会听信一面之词。刘昌平，若你问心无愧，你便好好活着，本宫定会还你一个公道。此事，本宫一定会查清楚。遵命。越州运粮船即日会到达西平港。湖州夫人下令开仓赈灾，所有背井离乡、无处可去的灾民亦可领取。周鹏会日夜施粥，人人有份。兄弟有功，愿奉主之命，如奉传旨。真实啊！公爷，咱们不去见湖州夫人吗？湖州夫人已经把形势稳定好，你我暗中保护她即可。是。果然生了风寒。为何来西平港？我知道是你，我也知道，若是我说我病了，你定会来看我。你放心，我不会睁眼的，我就当作是在做梦，梦醒了便什么都不记得。我只想跟你说说话。这次赈灾，我做得好吗？很好。可是因为担心我，所以才来的。刘昌平与百里园党外军粮犯了死罪，但也许是为了百姓。查清原委，若是，便从轻发落。不顾朝廷法度吗？法外亦有情，陛下不是这么迂腐的人。这次，你是打算一直不现身人前吗？会一直护着我，直到赈灾结束吗？方建明，若是你彻底绝情、冷心，该多好。那样，
我就能放下了。谢谢红州夫人啊，谢谢，谢谢红州夫人，谢谢红州夫人。来，下一个。花一落，只劝人天下地。还是你懂我，知道我为刘长平的事忧心，特意找来这些卷宗。刘长平、百里园私卖白米一事，如今已经查清楚了。你二人确实为灾情所逼，一心为了百姓，并无中饱私囊的行为。但你们的行为已经触犯了朝廷法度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，必要惩戒。臣草民甘愿受罚。刘长平，罚俸3年，并要将西平港亏空的白米全数补上。其他涉事官员知情不报，罚俸1年。是。至于百里园，此事过后，你海上行商的证照要被市舶司收回3年。你也算是没辜负你的姓氏。是。日后如有机会，百里园愿被胡珠夫人驱使，为您鞍前马后，在所不辞。夫人，臣犯下的是死罪，就算是罢免官职，也只能算是小惩大戒。您还让我出任西平港刺史，如此一来，有失朝廷法度。臣觉得，陛下赐本宫巡天之印，在这西南一带，本宫的话便是陛下的话，本宫的决定便是陛下的决定。刘大人，可有异议？臣不敢。臣谢过夫人。二位请起吧。西南一带受灾多日，百姓流离失所，万事待兴。除了西平港，还有各州府赈灾事宜。希望二位大人可以协助本宫，同心协力，共同庇护这方土地的百姓。是。哼，好，朕果然没有看错人。大丈夫须眉如己，可又有几个能比得过他方海市？哎呀，的确呀，的确呀，纯容妃巾帼不让须眉呀。不过说到底呀，还是陛下慧眼识人，才让纯容妃有处施展。要不然，纵使满身本事，她也无用武之地呀。穆德卿，你这阿谀逢迎的功夫，日渐功力啊！奴婢不敢，奴婢不敢。只是不知道建明，明明到了也不露头，在做什么打算？奴婢不敢妄自猜测青海宫的心思。启禀陛下，司库见吴主事求见。宣他进来。是。微臣
参见陛下。平身。谢陛下。瞧你这样，家里走水了？臣启陛下，自陛下命臣拨出黄金，修建水渠、堤坝和义仓，赈济百姓以来，黄金大批流出，导致金价暴跌。金价稳定时，1两金通常能兑10吊铜钱，可如今市面上竟有1两金只兑5吊铜钱的荒唐事。那些西路金客原本在故乡质押了房产，借下高利贷，收购黄金到东路贩卖，奈何金价跌到今日这个地步，不亚于血本无归，绝望至极啊！这些时日，帝都街头触目皆是那些独坐丑眼的西路金客，自杀者已为数不少。难怪近几日西路诸部纷纷派使臣，急着赶来天启。请陛下明示，稳定金价，不至于造成恐慌。就算是恐慌，也是那些贪心不足的西路金客恐慌，与我大征子民何干？陛下，好了，你且去安顿那些西路金客，其他的事情朕自有打算。退下吧。是，臣遵旨。陈荣飞何日回来？回陛下的话，按日程，这2日就该出发了。夫人何必着急回到都中呢？您为了赈灾，已是殚精竭虑，现在情况刚刚好转，就要走。西平港都有2位大人了，其他各州府也赈灾顺利，没有什么需要本宫的了。陛下还在等着本宫回去复命。只是夫人心心念念的歌舞戏一直没看上，这就走了，倒让我和刘大人心中愧疚啊。百里大人说笑了。胡珠夫人，街道上已经挤满了百姓，大家都想拜别夫人，给您送行。夫人，何不让百姓送送您呢？他们都等着参见，让他们免受疾苦的胡珠夫人呢。当初做起义等事，不过是为了尽快赈灾，行得非常之法，并无意受百姓侍奉。夫人不恋盛名，草民佩服，但是百姓需要有撑下去的信心，也需要祝福。他们见过神迹，奉您为神使也是自然的。请夫人满足百姓愿望。都快请起身吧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只是方海市，更是大征的胡珠夫人。你也希望我能走到今日这一步吗？不是我希望，是你自己一步一步走到了这儿。胡珠夫人，阿花，我们都来了。我、小鱼还有婆婆，这是我刚找过来的弟弟阿宝。夫人，真是乖孩子。你可是我们大家的救命恩人，是咱们心爱的救星啊！大家说是不是？是啊！胡珠夫人，救命恩人！
这位客官要做什么？本店男装、女装各类服饰绣品皆可定制。跟我来。大人，人到了。 属下参见大人。不必多礼。你就是一直帮我传递消息的老庄。正是属下。大人，您来这汉州边陲小镇开店，可否习惯？这里民风淳朴，倒没什么不惯的。你此去左部情形如何？据埋在那边的暗线说，近日来市面上金价混乱，左部亦蠢蠢欲动。 多洛一旦有什么动静，那边的暗线一定会立刻发出消息。很好，只要收到左部的消息，我就会通知你向额尔济传信。是。大人，您以前在宫中办差，和大公子应当很熟悉。如今都来到了此处，为何不直接联络大公子呢？ 方大人，他如今已不是季风馆的大公子，而是胡库王子朵罕。眼下右部形势未定，在世人眼中，我已是早已亡故。此时并不是和方大人直接联络的时机。老庄，啊，日后与额尔济传信，仍需通过你来操作。是。把这给我围了，谁都不能进去。 是，走，快走，走，快走，快点！走，快走！大人别急，属下去看看。大人，这是要做什么？是民女无意间得罪了大人，还是有什么误会？帕尔苗，你是遇见贵人。我家主子说你们这儿东西好，就要过来看看。 原来是贵人来了，这贵人是男是女？可有什么喜好？他是我们罗尔丹哥哥，都跟你说了，不要弄这样的架势，我不喜欢。你要记住，你身份尊贵，你就算买东西，也不能和这些平民挤在一起。哎，再说了，我是为了你的安全。我能自己保护自己，下次你再这样，我真的生气了。好，你不是要买东西吗？去看吧。 来的是右部敦王额尔济的女儿塔拉王女，还有他麾下的大将洛尔丹。塔拉王女，听着倒不像是来围剿铺子的，是，像是凑巧。还是不能大意，你先到后面躲一躲，待到傍晚再离开吧，免得再生什么事端。啊，是。这铺子里的东西果然件件好看，怪不得没开多久就名声在外。 姑娘好眼光，小店的手艺是祖传的，走到哪儿都有人夸呢。哎，我听说你这儿不仅有胡库的服饰，也有尼华罗、祝辇、大征等地的服饰。只要想要，哪儿的风格都可以定制。姑娘喜欢哪儿的服饰啊？民女去拿些出来，任您挑选。我想看看大征的服饰。好，民女这就去拿。 这大征的服饰有什么好？华而不实，也不方便骑马，哪有我们胡库的好看？来穿。罗尔丹哥哥，你不懂，大征的服饰啊，端庄精美。朵罕哥哥也说过，那些绣工最好的绣女，大多都是出自大征的。所以说，大征的服饰细致讲究。又是朵罕，你现在是除了他的话，谁的都听不进去了吧？是又怎么样？ 朵罕哥哥是我右部的大英雄，我们右部谁不愿意跟他聊天，听他说话？额尔济叔父，
你不必再说了。汉州自古以来征战不止，加满人多做肉盾。为了几个肉盾跟夺洛开战，你知不知道会损伤我多少人马？现在加满人已经不是以前的肉盾了，他们在奋力地和夺洛抗争。倘若夺洛收服了他们，不光是疆域上的扩大，还是实力上的倍增。到那个时候，汉州一带将无人与他匹敌，就连我们右部也要甘拜下风。你当真要去？还请叔父同意。我可以扶持你，也可以交给你兵权，但是我有条件。叔父请讲。娶我的女儿，塔拉。啊！这是我刚刚得到的消息。在明日正午之前，夺洛会对兰泽城发起最后一次进攻，到时候他会出动全部人马。也就是说，在那个时候，在他们的后方将会出现一个巨大的漏洞。这条信息是谁传来的？是我在左部的暗线。这些日子就是靠着这些消息，我才没有被夺洛打垮。那这个人是谁呢？是个男人，从中州学得了一手织布的好技艺，但是从来没有人见过他。多罕，仔细想想我刚才说的话，如果你愿意娶塔拉的话，我将会兑现我刚才说的话。你还有时间，今夜之前给我答案。这流，是你吗？你已经离开快半年了，怎么可能是你呢？德罕哥哥，是在为迎娶我的事情发愁吗？刚刚父王找我去，让我得空的时候量一量你的尺寸，为你做身新衣裳。按照我们胡库的规矩啊，新妇出嫁的那一日，嫁妆里头不仅有牛、羊、骆驼和马，还要为夫君准备一身新衣裳，让他贴身穿着，心里念着。塔拉。我知道，你不用说。多罕哥哥经常一个人望着中州的方向，我想，多罕哥哥肯定是在思念某个远在中州的人。那个人一定是多罕哥哥心里最在意的人，他肯定很好，才让多罕哥哥那么喜欢他。塔拉，多罕哥哥，我不介意。现在有那么多加满人等着多罕哥哥去救，多罕哥哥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就好。即使我们成婚了，我也会很安静的，我不会打扰你去思念自己的心上人，我只会默默地等着，等你在心里给我一个位置。谢谢你。喜欢一个人不需要说谢谢，我喜欢你，所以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情，即使只是在族人面前做做样子，我也愿意。我记得多罕哥哥刚来的时候，就是加满人帮了忙，若不是他们，我也不会遇到多罕哥哥。是时候回报他们了。太神人了！保护纯肉妃！
都是月楼就是自己和赤壁说的。嗨，这些西路金道当初赚得盆满钵满的，没想到一下子金价跌成了这样。哎，我听说他们是借钱倒卖的金子啊！咱们打陈荣飞不必操心，谁知道啊？你长途跋涉，赈灾多日，应该多加歇息。此事我会禀明陛下。先回车上吧。青海宫，荆轲自戕，天起纷乱。本宫担心回宫路上再生变故，既然巧遇青海宫，可否劳烦护送？臣遵命。师傅他气色为何这么不好，越来越消瘦？这一路奔波劳累，陈荣飞总算可以好好歇歇了。怎么了？是烫着了吗？无妨。对了，玉然，你帮我去打探一下金价暴跌的具体原因，以及西路各部对此事的态度。是。还有，你去帮我请一下昭明宫的医官来。陈荣飞身体不适，奴婢去请医所来吧。不是，我是有事要问他，所以你最好亲自去请，不要让别人知道，包括季风馆的人。是。参见陛下。出去这么久，终于舍得回来了。李御医寻不到你，只能在朕这儿等着。青海公，有劳李御医。快坐。你先前便已入宫，为何不找李御医诊脉？刚好遇到涅华罗金克横死街头，安顿好死者的家属，询问了情况，所以有些耽搁。你怎么这么糊涂？这些事情跟你的身子孰轻孰重，你难道没说吗？是臣疏忽。你打小就是这样，认错最快，屡教不改。如何？回禀陛下，还是和以前一样，胶珠粉压制了青海公体内的毒素。是以，眼下单看青海公的面色与常人无异，但毒素仍在体内，并未清除。可有消除毒素的方法？臣正在加紧寻找解毒之法，只是这卫生花之毒，确实殊异，所以暂时未找到清除毒素的良药。臣担心的是，这胶珠粉的数量本就不多。无能，无用。找了多久了？办法呢？翻来覆去就是这么一句话，这要你何用啊？陛下，此事跟李御医无关，请陛下息怒。回去给朕接着找。遵旨。有劳李御医了。
你说吧。没事儿，说吧。青海宫这脉象啊，实在不祥。此话当真？您说这如何是好啊？啊，陛下正在气头上，又当着青海宫的面，我实在是不敢说呀。此事啊，干系重大，必须面禀啊。不如这样，明日李御医再找个时机，向陛下当面详细说明。明日面禀倒也无妨，我只是怕陛下震怒之余，我掉脑袋呀。陛下对您一直很器重，只要您详细说明，据实以告，陛下再震怒也不会真的如何的。好，就听内官您的。哎，多谢内官指点。啊。臣得这一壶鲛珠续命，又拖了几个月的寿命，已经是非常侥幸了。请陛下不要再为此烦心。臣只是希望可以再撑一段时间，解决金家的问题，便死而无憾了。你倒是看清生死，难道朕就是冷心冷肺的死物，要眼睁睁看着你去赴死吗？臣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离开的这段日子，朕日思夜想，也算是想出了一个万全之策。已经许久不曾诊脉。是，自从昶王生辰，公爷从马场回来，就不曾再让臣为他诊脉。可青海公满身旧伤，以前也是按时诊脉，方便调养。况且您之前也说过，他这身子若不好好调养，便只能再支撑几年。那如今为何不诊脉了？臣几次要求诊脉，公爷都是婉拒，具体为何，臣也不好细问。那还请您帮我多留意青海宫，若有不妥，臣一定告知纯容妃。此事不便让第三人知道了。臣明白，请纯容妃放心，臣就此告退。玉冉，奴婢在。陛下现在在何处？可方便求见？方才陛下派人传话，令纯容妃今日好好歇息，明日会宣您觐见。此刻应该是青海宫在办驾。他两人在一处，便是去问，也不会有任何答案。此举不可。因何不可？鲛人是生活在深海里的，他离不开海水。当年海氏遇见鲛人，是在越州。越州离中州路途遥远，我们如何可以安然把它运到天启城？陛下为此大动干戈，若有任何闪失的话，西路诸部必乱，到时候兵祸再起，千秋遗恨，臣实在担当不起。你难道就不想寻找解毒之法吗？建明当然想。天底下哪里有人不想活着，一心想死的？只是臣不可以因为一己的生死，让陛下、让大征涉险，也不可以让无辜的百姓涉险。如果鲛人真的可以解除我身上的毒，我可以亲自去越州找他，但不可以兴师动众。绝对不可以让海氏知道。当世之下见过鲛人的据朕所知，就只有方海氏一人。朕知你不想牵连他，朕也派了人早早的去郊海探寻。可时至今日，根本就见不到鲛人的踪影，寻到的便只有鲛鲨、掀翻船只、蔑视活人。你说你要独自前往，第一，你的身子根本就撑不住；第二，没有方海氏，
你要如何寻得鲛人？鲛人是否能解除卫生花之毒，我们都只是猜测，我们没有确证。再说，陛下如果知道鲛鲨可以掀翻船只、吞噬活人，我们何必让这么多人白白送死？如果让海市去找鲛人，鲛人解决不了我身上的毒，海市知道真相，等我撒手去了，海市如何自处？这桩桩件件，我宁愿不懂。正是因为你心心念念都是方海市，你更是要为了他努力活下去。你看着朕，建明，用时所爱，独活于世的滋味，朕比你清楚。若不是因为朕，你们也不至于如此。这一切都是朕的命数，与陛下无关。我希望陛下可以给我多一点时间，我肯定会找到办法。只是希望陛下千万要放弃让海市去找鲛人的想法。办法，朕准你接着想。但是在没有更好的办法之前，朕也绝不会放弃。好。公爷，公爷，大公子的密函。师父如晤，左仆敦王夺洛锐意并吞迦满，遭迦满人拼死反击，汉州形势面临大变。徒儿终于获得额尔济叔父的支持，带领人马袭击了夺洛人马的漏洞，将胡库左部赶出了兰兹城的范围，并顺利与迦满结盟。一别多日，牵挂师父和海市，你们都好吗？盼终有一日能再相聚，顺送事情。宣胡珠夫人上殿。臣妾参见陛下。平身。此次西南之行，朕批阅折子，已尽知全部情况。你平衡得很好。臣妾代天巡狩，治理灾情，责无旁贷。大朕惯例，后妃不可议政。可若再往前追溯，女子议政，为国尽忠亦有先例。此次你处理西南之事，立了大功，朕便将这巡天之印赐予，准你议政。天下大乱！陛下，此事万万不可！我大征建国数百年，从未有过女子上朝议政的先例呀。是啊，陛下，这可是坏了祖宗的规矩，断然不可如此啊！当初让胡珠夫人去赈灾，朕记得你也上了折子，为何现在才说女子不能议政？陛下，当初灾情严重，事急从权，可如今，方海市证明了自己，巾帼不让须眉，可以为朕解忧。议政有何不妥？说他在西平
此番胡都夫人所为甚好，刺儿头都拜访，这岂是你我能够相比的？是，我也听说。启禀陛下，胡珠夫人智谋过人，又有胆识，臣认为让胡珠夫人参与议政是于国有益的好事，并无不妥。臣等附议。陛下，西南一事，并非臣一人之力。陛下，此番赈灾，胡珠夫人确为首功，但西南各级的官员亦劳心劳力，也有功劳，请陛下论功行赏。青海公提醒的是，朕皆会封赏，但眼下只有胡珠夫人在大殿上，便先行领受赏赐吧。臣妾谢过陛下，日后定当朝夕警惕，不负陛下深恩。胡珠夫人旅途劳乏，今日就先回宫中歇息吧。谢过陛下，臣妾告退。陛下，臣有本奏。由于金价跌幅较大，连日来天启城内陆续有西路金客刺枪，因此西路雷州诸部愤愤不平。眼下各路使臣纷纷抵达天启城，他们召集死难者家属，恳请觐见陛下，望陛下早日定夺。陛下，区区小部想与大征抗衡，无异于飞蛾扑火，自取灭亡。此言差矣。陛下，雷州诸部虽族小势弱，但若是联合起来，也是不小的势力。更何况我国西南旱灾刚刚平复，元气未缓，如若此时开战，只会是劳民伤财，没有半点益处啊！陛下，金价已跌至谷底，雷州诸部早已内部空虚，想要打仗，哪来的金子供应粮草部队？他们想打，只怕也是无力进击呀！陛下善用国库之金，给这些总在大征西南边境挑衅的部族以狠狠的打击，实在是圣明。陛下不必在意他们，迟早有一日他们会穷困潦倒，到那时自然会拜倒在陛下面前。陛下，雷州与大征虽然是隔着除辽海，但是雷州与西平港却只隔着一条狭窄的云望海峡。如若西路雷州诸部联合起来攻击我大征的西南门户，此事不容小觑啊！望陛下审慎处置。青海公，你怎么看？微臣之意是看看各个使臣的来意再说。穆德谦，奴婢在。今日4时3刻，朕要在京城宫偏殿接见各部使臣。遵旨。